这在2019年6月，六合园农场的前庭啊，刚好有一些鸟在这边叫着，下着这个微微的雨哈。我们来对照前庭，这棵之前有形容的台湾的横山土肉桂哈，就是大家常常说可以吃的那种。因为有人有种一些有机的哈，虽然没有喷什么农药，但有用有机肥哈，所以它的树头会很多虫跟蚂蚁去吃。这一棵呢，已经长到之前讲说8公尺以上，现在已经快9公尺了，那么高。后面那棵是茄桐树，那更高，10米半以上，快11米。这是3楼的下缘，那已经到6公尺。靠近树干哈的地方哈。虽然是雨有淋湿的哈，但是可以看到，我由这边比较暗的先拍哈，这是靠近房子的这个边缘。这倒没有虫把它吃得烂掉的状况。这是它的树皮啊。我再从另外一边来拍它，一样。我追踪它已经18年了。旁边是有这个是腐烂的这个树放在这边，给蚂蚁啊、虫啊吃，变成它们的营养。这边一样，它的树根都一样。都没有被吃的状况。